拿出来再跟大家聊一聊。今天的主要内容，今天的都是叮咛栓塞啊，儿童还有成人的。开场的这个小朋友啊，都快包了浆了。儿童的叮咛栓塞，小朋友外耳道空间狭窄，外耳道皮肤的自洁功能不如成年人，这些导致了在儿童当中出现叮咛阻塞的概率极其的高，远远的超过了成年人的数倍以上啊。在儿童，我觉得这是个大概率事件，就是无非谁家堵得更瓷实，就这么简单啊。我一直的观点就是，我觉得这个不能当做一种疾病啊。当然，有的时候因为处理叮咛栓塞造成了外耳道损伤，甚至鼓膜的损伤，这是另外一回事儿。单纯的叮咛堵塞不影响孩子的日常生活交流，他的生长发育、学习没有干扰。我说的是单纯叮咛栓塞啊，这个外耳道胆脂瘤的、中耳胆脂瘤的啊，同期合并有中耳炎或者是先天性的耳聋，这些是另外的，跟叮咛栓塞是没有关系的啊，这是另外的事儿。儿童呢，容易出现，但是儿童还有另外一个特点，完全或者是说很难配合医生做操作。我说的操作是指医生的医疗操作。至于家长在家里用什么挖耳勺子、什么带灯的不带灯的，这些都是瞎胡闹啊，都是属于胡扯行为，跟医疗操作没有任何的关系啊。家长没有资格、没有能力去动孩子的耳朵，不要去动。看到了孩子的这种耳朵有大块的话，是不是一定要去医院呢？不一定啊。多数情况下可以等待等待它自然脱落，不用刻意的去清理，因为自然脱出这是一个大概率事件。像这个时间都比较长了，因为去医院的话，对于孩子来讲面临一个考验，在医生的清理过程当中能不能配合，这完全是两回事。这个孩子鼓膜表面有少量的残余，但是他在做操作的时候一旦当这个取出的时候，他后边已经没有办法坚持了所以后续就只是用第二液去清洗一下，不用再用这个负压吸引器去刻意的处理了。而如果说这个强行处理，孩子在挣扎过程当中造成了损伤，这个是确实出现的这个我真是刚刚工作的时候，就我的前辈就是带我入门的老师之一就遇到过。他也是好心，但是孩子在处理过程当中造成了损伤，而且后续外耳道的炎症比较重增生肉芽，后来只能在全麻下处理了，那个麻烦非常大所以我从刚工作的时候就一直保持这个理念儿童的叮咛栓塞不配合的话，不强行处理，没有一些特殊的疾病这个已经是成年人了。这是一个前面的3个都是小朋友前面2个配合的不错，第3个呢因为年纪的问题最后到鼓膜表面还有少量，就后续用第二液再清洗一下就可以了别说是小朋友了，就是成年人在处理叮咛栓塞的时候都不一定能够一次性完全解决大家经常看视频当中觉得这个好像是很简单的事情，但是这样的简单是建立在内镜系统的高清放大图像之下能够比较精准的操作是建立在操作者
多年的经验和技巧，对手感的力度把控方面是建立在患者本人的信任还有就儿童自身的这种性格特点基础之上的不是说每个人儿童的话不配合是大概率事件而成年人也有少部分是配合不了，像这个眼前就是这个钉银块非常的硬基本上达到了之前说的顶天立地的这种程度，那就采用软化浸泡这个呢当然比传统的冲洗消耗的时间要短，浸泡个半小时周边松软以后再做下一步的处理减少在处理过程当中引起的这种不适感这个没有必要去蛮干。边上泡松一点这个在成年人当中影响出现的概率是小概率1%以下，影响也很小，跟听力什么的没有太大的关系好，这泡一会儿以后，刚才这个顶天立地的就出锅了最后剩的一些边角料再打扫一下负压性器在成年人来说基本上在鼓膜操作是可以的只要能够判断患者本人能有稳定的这种配合，成年人是比较好预测的，儿童可就是完全另外一回事了尽量不在儿童的鼓膜表面去做操作最后结尾呢，看上去像是一个顶天立地的牛肉干，但实际上像是一棚这个叫什么鸟巢类似的这种耳毛比较多，大量的耳毛脱落，混杂一部分的丁宁，导致了眼前这种局面。丁宁块质地很松软，这个像以前提到的我小的时候老家那边打那种土块不是跟用泥土做的，类似于砖块的这种红砖那种性质，可以盖房子的，用那种盒子灌上泥，然后倒在平地上，在太阳下暴晒晒干以后就是砖的形状，当然没有砖那么硬它其中也就是加很多这种像草，我不知道是什么可能是不是专用的一种材料，类似于像草似的增加这个泥土的这种粘合性或者是硬度之类似。因为新疆的雨水比较少所以用这种土块盖的房子肯定成本要低红砖呢比红砖的生产的成本要低，简单一点，自己在家只要有一个那种盒子，不怕吃苦一个夏天能晒出不少的这种土块，然后就可以用来盖房子里边还有些残余的耳毛大块的清理掉残余的这种碎毛就用滴耳液后续的清洗就可以了。因为每一根毛去清理完这个不现实，而且很可能会很疼这种的不多见最近1年2年好像没怎么太见的，因为我记得我上一次提到这个好像很久很久以前了。
出现这种的往往是两侧，两个耳朵都有。这边呢，稍微的松一点，没有那边的那么慈悯啊。有点像在这种丛林当中啊探索前进的这种感觉，四周荆棘密布啊。周末咱们的这个北京冬奥会啊，圆满结束了。各位保障的人员啊，大家看得很开心啊。各位保障人员，我有些同事啊，包括一些朋友从事其他的一些服务，闭环啊，全部封闭在里头，非常辛苦啊。冬奥会结束了，他们还要隔离一段时间。